去死嘞啦！麦克说你有钱，你就会当飞天，会当挣地。这间房你若困成画白金，全市的商人拢拢我来泡油。继苗可丽、蹦恰恰之后，炎亚纶将惊喜现身一家团员客串演出，期待咱们炎 P 在八点档出现之前，小编就先带大家来回顾先前男神在偶像剧的精湛演技。你一直不停的犯错，在不停的道歉。老板，我不想听你说对不起啊！你的对不起，对我来说根本就不够。你总是不断的犯错，在不断的补救。陈亮亮，你凭什么让我一概承受你带给我所有的影响？你凭什么改变我的生活，然后一走了之啊？你凭什么要我一个人回到那个原本我们两个人住的房子？你凭什么？甜美的爱情，痛才诠释了爱的宿命。老板，因为我喜欢你，我是真的很喜欢你。傻到不行，感觉好。我知道你不喜欢人家在办公室谈恋爱，我也知道我喜欢你。喜欢上你了，我没有办法假装我不喜欢你。你要替我想过，或者是留着提心都没有关系，可不可以让我喜欢你就好了？在说什么？挡不住的太阳。等一下衣服干了就可以换上了，你要不要先出来烤烤火啊？我没关系啦，我等一下好了。滑掉了，滑掉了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不要怕，我不说过了吗？我会保护你。我还在过情人节快乐，天空海阔的尽头。如果我终于能走过那些坡。就要活，这不是我一定。
再冲突也不撤退，你是唯一的玫瑰。就算世界有千万种的娇媚，把你种在我的胸口，长出天有酸的泪。埋藏心事，直率却总被误会曲解意思。我把寂寞戴成戒指，安然放弃解释。你风吹拂的王子，望着天空沉思。当成疯子，被动有多奢侈？你是唯一的玫瑰，虽然最刺却最美。灵魂一定是同类，才能心灵相配。摩擦冲突也不舍，不管世界怎么。只要我们一心，不变就好。就算世界有千万种的娇媚，心只要在一起，两个人相隔再远，都能感受到对方的心意。那种感觉是温暖的。天行，你答应我一件事情好不好？你说，我们要一起永远记住这个完全属于我们的晚上。子玉，其实我……你让我说完。我。他必须工作。说二十四小时跟我在一起吗？对，这句话是我说的，但差遣有必要拉着我一直跑吗？你明明知道我在讲话，你这样子会不会太不讲理啊？就算是打扫阿姨，也有自己的人身自由吧？你到底有什么资格这样对我啊？季文凯，你不要太过分。
想解释。啊？你不是问我，到底是要报复你、照顾你、保护你？我现在回答你，你想解释，因为我是坏人。